哎，曹伟啊！哎，执行官！哎，我们执行机关要体察民心，有没有兴趣来拍一个一日系列？不用啦，我们来拍一个一日花莲分署艺人，由你担任男主角，你看怎么样？不要！为什么男主角哎，曹伟？我执行官，你知道台花莲台东医务人缴款多不方便吗？上次有个医务人啊，为了来缴1000多块，骑脚踏车骑了7个多小时，哎，而且还因为这样上新闻。花莲分署的监视器拍下，门口一名身穿红衣的男子牵着脚踏车，将车停到一旁之后走了进来，表情相当慌张无助。因为这名49岁的林姓男子，长达37个月，也就是3年1个月没有缴交健保费，因此积欠将近3万元的健保费，但因为身无分文，而且重病缠。身实在无法偿还，因此24号上午7点，从花莲的光复乡西富村骑了7个小时的脚踏车，50公里的路程，来到位在花莲市区的行政执行署花莲分署，拜托承办人员救救他。哦，在这么不方便的环境，要叫我演义务人，想到我就腿软了，不要啦，真的不要。嘿，曹伟，这你就有所不知啦，现在花莲分署的义务人可没那么不方便哦。花莲分署针对偏乡离岛民众，可说是服务到家。例如，在玉里基征所设置南区巡回便民服务站，提供南花莲乡亲办理行政执行业务哦。玉里，这个古名为普斯阁的美丽城镇，距离花莲分署约90公里，车程需2.5小时。花莲南北狭长，为了服务南花莲地区的医务人，花莲分署每月派书记官前往玉里，与玉里基征所1楼设置玉里便民服务站，服务居住于玉里镇瑞穗乡、卓溪乡、富里乡的医务人。此外，花莲分署每年还会前往离岛办理行政执行离岛便民服务站，提供离岛在地居民喝醋鼻炎服务哦。蓝屿、绿岛，一个既熟悉却又陌生的地方，距离花莲分署大约255公里，是辖区内最遥远的一隅。这里没有银行、除乡公所、卫生所外，几无公家机关设点。乐天致命的岛民或许早已习惯，但我们却不曾忘记。这里计划总赶不上变化，常因天候因素取消飞机或重班，甚至面临被关岛的命运。执行同仁几次被迫更改往返时间。河海上数小时的航程，船只抵御着黑潮与东北季风交织而成的海浪，尽管呕吐袋吐满，再我们都要来完成任务。法务部行政执行署花莲分署这两天会在公所，有欠费的民众可以到公所询问哦。不少岛上居民前来洽询时，不断问着：明年你们还会再来吗？正因存在且重要，出发就成为一件必要的事。平日，本分署亦积极至偏乡宣导超商缴款措施，减轻居民奔波之苦。想不到我们花莲分署偏乡服务也做得不错嘛，这样要缴钱给国家也不至于太痛苦啦。但，如果我是义务人啊，知道花莲分署的辖区这么大，我一定当那个不缴权的啊。反正天高皇帝远，你们也抓不到我啦。曹伟，这你又太天真啦。就算你远在天涯海角，我们花莲分署依旧会上穷碧落下黄泉，依法强制执行。为了争取国家债权，花莲分署同仁十分矫情。今天秀林走苏花，明天太麻里绕南回 ，GPS 找不到的地址 ，Google Map 查不到的门牌
都难不倒我们。即使不动产远在绿岛，呕吐袋带好带满，不管多远多难，照样依法执行。还有啊，前阵子有个和我们分署缠斗3年多的管收案，法院裁准后的黄金72小时内，我们就杀到台东抓到人喽。是执行官，人在台东地院吗？你们现在马上出发。一件管收案，从申请、驳回、抗告，历经3年多，终获法院裁准管收。执行人员掌握情资后，立即从花莲出发，南下台东拘提义务人，再将义务人送到花莲看守所执行管收。来回历经8小时，340公里车程。哇，看来义务人在花东要欠钱不缴，似乎也没那么容易耶。可是啊，如果我真的经济有困难，属于弱势义务人，最近又失业，缴不起，要该怎么办呢？曹伟，这你也不用太担心。花莲分署针对经济困难的民众，提供了多元的关怀弱势服务哦。花莲分署为落实行政执行署公益与关怀宗旨，针对经济弱势民众，提供诸如分期缴款、转介就业服务、转介社福机构、健保纾困、爱心关怀等措施。甚至提供联合法拍平台，协助义务人销售商品，以清偿欠款。曹伟，我看这个角色就非你莫属了。执行是行政机关落实公权力的最后一道防线。花东，台湾的后花园，南北狭长，幅员辽阔，有高山、离岛，还有许多原住民部落。花莲分署同仁秉持执行友爱、公益无碍的信念，上山、出海、深入偏乡，路再远再难都是一抵达，因为公益与关怀引领着我们向前行。未来，我们将持续演绎与偏乡地区增设服务据点，以便利民众。